个夏天，逐浪新生。其实这局的话，我们要西安大贝翼选择了蓝色方。其实从战略跟兵法的角度上来讲，在这种时候别去跟 VG 硬碰硬，我建议选一个柔和一点的阵容来以柔克刚一下。因为 VG 前面你想啊，他两局比赛两场大赛都是没赢下来的，两个大场，然后这一场的话他第一局以这么快的速度打下来，雷霆之势，他现在势头处在一个最尖锐的那个时候，就是势头最盛的时候，你现在去跟他对着磕，其实是胜面不大，而且万一这局又被他吃下来的话，那他后面的士气你就再圆不住了。所以最好是在这个时候去磨一磨他的锐气，对西安 WE 来讲我觉得好一点。但是西安 WE 一贯的风格他是做不到柔和的，但是他得想办法柔和。坦白讲，从他现在的数据角度来看，他不是一个很凶的队伍，场均拆打 4.4 左，场均暴君一条，场均的主宰 0.6 条，而场均的主宰不到一条，你的名号，这不是一个推进队伍的数据。你看先宫本武藏放出来了，这英雄首先拿出来就已经很不柔和了。是的，但照他的现在他的这个暴君主宰控制率、主宰控制率在40%，暴君控制率在60%左右、其实能够看出来他还是偏向于去拿暴君来干，这就是他们现在的点。他柔和不下来，但是他去硬磕的话风险是相当大的。硬磕就要看阵容能不能磕过。对，这个这两手一个宫本一个项羽很高猛，但再配个火舞太猛了，上半区肯定要打的。是的，看下面 VG 沈梦溪加进，第三手是个什么？外面有哎呦蒙恬入武阵，也很刚嘛。看来 VG 又想打那一种 ，VG 是绝对不可能在这个时候说我去选一个软的阵容，绝对不行。他现在就是那个势头最盛的时候，他一定是跟你死磕到底。我想想啊，他上一局 VG 是出了公孙离，对吧？这把先看辅助英雄上面，哇、大家搬了六个辅助，那外面。首先鲁班大师还在，对，下面 VG 是红色方，四楼可以先拿，他搬掉一个公孙离。如果西安 WE 第四手他不是搬这个鲁班大师的话，那么 VG 四楼直接出鲁班大师，后面射手搭一个鲁班七号或者狄仁杰就都可都能打，其实可以拿的，因为上面已经搬的差不多了、没有什么辅助用。 WE 如果要在下半区打过厦门 VG 的话，你起码先得拿个蒙亚。对对，就蒙亚是肯定要拿的，不管是你拿鲁班七号也好，打个狄仁杰也好，我其他射手都要处在逆风了，已经没有公孙离了。来个孙膑，孙膑配个蒙亚，这套阵容的话完整，下路很完整，下路很完整，但整体来看跟 VG 的强度拼起来不太够，稍微有点就是有点吃手法。等一下，不要鲁班七号，他选了个虞姬就弱了一点点，但是这套这种打法就变了。他如果选虞姬的话，那虞姬下路先放一个人，一个人玩一下，然后把鲁班大师拉出来跟着沈梦溪蒙恬先去打蒙恬那一边的一个节奏，围绕蒙恬看能不能把项羽那边塔给推了，推完之后然后再回到正面来去推蒙恬，去推项羽的边塔，其实风险是稍微有一点点大的。这个得看蒙恬强等级的速度，其实不太好推项羽这个英雄的守塔能力，很多时候是被低估的。他不管是顶兵线还是那招霸王斩，还有他的一个被动的免伤，还有技能的减伤，你不是很好突破他。宫本武藏的强度确实也还可以，没有拿鲁班七号是没想到的啊。对，这没有拿鲁班七号确实没有想到，他拿了个虞姬，拿虞姬的话就整个是要打上半区了。如果上半区节奏跟 CNWE 对拼的话，这局有可能就会变成这样，谁上半区拼出优势来就谁赢。他的虞姬是怎么想的？怕宫本吗？怕宫本可以考虑拿狄仁杰啊。对啊，被开了二技能一解，点个链子直接走，所以看看吧。其实是完全没想到的，本来以为这把凶到极致，父子直接出了。西安 WE 自选蓝色方，拿到了一套强进攻阵容，选择跟厦门 VG 对碰一波，看看谁能碰出优势，进入双方第二局比赛。红色方的厦门 VG 暂时领先一分，全军出击。开局正常分线，正常分线的情况下，沈梦溪这里配个鲁班大师拿线权还是挺快的。是的，牵制可能要选择打状态为主，跟五五六两个人消耗。哎，但是一扇子和一雷都没中，再踩魔将先清线，状态打到小磊身上，没有压到魔将。
蒙恬抢二打了蒙恬一波，蒙恬一级的时候是要被项羽这么压一下的。再追着打，打一扇子，状态压得很低，要等个四秒钟，等个血包刷新再出局清线。是的。下路虞姬是肯定要被蒙恬压的，这没办法。那上路蒙恬到二之后其实就好很多。蒙恬这里是抢到河道之灵了吗？等级上有领先，对，应该是。需要帮忙吗？镜已经在边草候着了，宫本也来了，宫本先露，直接动手。项羽这边位移交过了，他自己有被动，能撑一下，但是队友到了，过来协防，再空一手，差一个普攻跟上，一血到手，有点耿直。草率了，这波西安 WE 三 v 三的一个对抗强度上面打不过的，对，他有点耿直。首先是宫本本来就先露，然后项羽直接这个果断反顶，但是他在反顶的时候，首先他是没有大的，而且他也不确定对面的位置，关键是在于蒙恬本身经验还领先。是的，还是一个强度的问题，因为你三级的孙膑和三级的鲁班大师。确实差的挺多的。对，鲁班大师落地，落地直接挨揍，吃了重伤，闪现走了。但龙是被 CNWE 成功拿下了。这个落地真是，就我看了一眼，一吐火花带闪电，这一眼付出的代价有点大。对，火舞蓝这里得交闪，不交闪这波就死了。对，逼出蒙恬一个闪还是可以的。马上上路又要打一波，这个时候项羽缩在塔下，下面 VG 索性清完兵线进野区，想骚扰一下蓝，但是蓝已经被宫本打完了。火舞这个时候蹲草打了一套 QI， 这个龙拍的好啊，这龙救了命了，不然的话有点危险。蒙恬切四方阵，自己扛着重伤，要扛不住了，扛不住了。这波把太多的注意力倾注到这个火舞的身上，然后火舞拉到侧面之后。竟跟上去想补伤害的一瞬间，龙拍了一下。天使这位置蹲得太好了。对，他蹲草里面看到 QY 过来，直接把你一个野核打退了，把野核打退了，这波团战下面 VG 就打不了了。好打太多了。这把三个人看好 CNWE， 老王一人支持下面 VG。我估计啊，再这么打一会儿，老王要跳车了。这局的开局，天使这里很抢眼。先是配合自己家的辅助压到了下面 VG 的一个中辅，对，然后上路也是给到背影这边压力了，刚才又破坏了一波 QY 的节奏。但是我是能理解支持 VG 这个阵容，阵容是真不弱。拉一下宫本大招，没有选择锁过去，不想落到人堆里，虞姬反手一剑，哎，蒙恬取消传送了，他觉得队友压不过来，嗯，落地要当靶子，那应该是有信号了，说这波不打了。对，宫本大还没交呢，下路小年不走要被越了，闪现，哎，项羽，哎呦，这里难走了，被控死。你说你选个鲁班七要受这气，是吧？选鲁班七要打法变换一下，对，打法变换一下，鲁班大师就跟着鲁班七要在下路压线了，上路就正常打三v三，但 CNWE 有可能会最后变阵，选择让蒙恬抗压，然后孙膑去上路去打四 v 三，小炸一下。拉了个项羽，真的要打他吗？他被动好了，需要帮忙吗？把项羽被动打掉。他们主要，千世刚才那波为什么他断节奏断得好？那波如果被下面危机又抓到上路啊 ，WE 其实不太好守，因为那一波项羽的被动应该没好，那个时间点，那个时候打起来的话是不太好守的。这个英雄前期在没装备之前，真的是靠被动在撑着。嗯，但是刚才趁着项羽去下路支援的时候，上塔就已经被蒙恬推掉了。QY 草里蹲着，他在等鲁班大师过来的时候再动手。重伤打野，大招全部交完，鲁班大师一个拉人头给到 QY。这个带线带的确实是胆子太大，这快带到别人一塔了。对的，关键是
重点是带到那个位置的时候注意一下双方的队友支援的走向。Q1 也是野区没视野自己直接进，这两边打野犯了同样的问题，就是在没视野的时候走位太过于的激进，思考少了一点点。对， WE 顺便已经卡好红眼区视野了，准备压上，看这波，这波是火舞给了那一扇子，往那个草上面草给了一扇子，当时鲁班大师还没到，然后宫本就觉得这个位置没人，最多只会有一个进，所以他选择在前点清线，觉得自己进出来一比一打得过。哎呦，哎，又是一套，火舞一脚没踢到，鲁班大师残血没有死，进这个时候杀进来，配合队友进行了一波一换一，直接踩一脚换位，这波打下来的话，一换一。VG 这里更赚一点，他血量保持得好，剩下的几个人边路换了打野，而且虞姬拿到了一个人头，而且刚好是玄影野区刷新的一个间隙，竟然溜进去了，红区可以全反，红区全反再顺手拿一条龙，下路兵线也可以带过去，这波对于 QY 而言的话太爽了，滋补。经济上竟现在领先了1000块，在 SW 这里的话，射手对位小小领先小年的虞姬，暗耀被稍微留一下，打了一波。这样的话，项羽的血量一低，龙是可以随便拿了。双方各站一边，现在是红方视野，下本 VG 得找机会，下本 VG 得找机会，快点把下外塔也拔了。下外塔也拔了，可以只把野区控制住，这波应该就拔掉了。这波 CNW 整个都是选择往上半区打的，下面 VG 知道要往上半区打反向节奏，直接做协防，下路可以尝试再压深一点，鲁班大师卡了个中右草，防止 CNW 包过来，对，看到你人包过来就虞姬下路不压了。蒙恬这个想探草，怎么见面就死啊，这把直接吃一套，但是 QY 杀了过来，伤害够吗？换位再来一下，丝血没有击杀掉，伤害低了。另一边虞姬开二技能强行站点，这波让人走出去了，中塔直接掉，这么打还好兵线没了。对，这波怎么讲，这波就是探一个人探视野，吃到对方的所有人集火，高估了自己的坦度，当时那种情况下背影应该是清楚的， CNWE 在左边是有很多人在的，就是高估自己的坦度，说他现在开局有点凄惨，很少见到开局被这么打的蒙恬，一杠四了已经。对，主要牵视野果断，只要你没开大，我上去就是一套。因为开大之后的蒙恬，你就不太好秒他了。再加上他们阵容连控比较多，如果是一顿连控的话，这个蒙恬动不了，那会死得特别快。重伤加沉默，各种小控制。还得赶紧把魔抗稍微做一做，啊，牵制这个火舞他跟一般人不一样，一般火舞想着秒后排，牵制这个火舞见了蒙恬先打一套，现在装备配合队友是完全够秒的，如果能频繁的击杀厦门 VG 的前排的话，那 VG 视野就会丢失的很难受，他最好还是别现在一个人太自信的探头。一技二技能把萌芽的一技能吃完了，顶了一波要撤了，按这里是有点想法的，背影这个硬扛扛不住，他为什么不叫大呢，不懂。宫本大招踩，就他太省大招了，我觉得他这把有可能死的多了有点懵，现在已经一杠五了，一定不要省大招，就这波小年都已经压到那个位置去了，就意味着这波一定是要把优势压出来的，不说把人击杀掉，他们要的是把节奏压过去，但这个情况下蒙恬你不开大招你压不动的，这一出真的就导致活活被蒙亚给扫死了，蒙恬被蒙亚扫死，这个好一出父慈子孝，真的很少见。对，我还记得在第二阶段我们看到最多的是蒙亚打蒙恬的时候都是蒙恬那一方赢的，就蒙恬是笑着跟你打，打不动的，就是现在他的经济因为他只有4200，他在不开大的情况下是绝对站不住的，就是他不能省大招，
其实前期的时候末将的经济是比千是低的，但打到现在已经落后快一千了。中塔气势上不对，很轻松的推掉了。前排现在气势弱了之后，整个 VG 气势跟不上。到这种局面上来看的话，这局的宫本已经挺难限制的，而且活物很肥。红田这里开大配合虞姬先打一波暗，但就项羽非常的肉，完全死不掉，他快死了。而宫本这个时候杀过来一个大招，哎，带到人堆里了，反手戳一下，结果被换了，强行换的结果还行。火舞进来把虞姬带走，进换位拉扯一下，又是个强行一换一。对，但说这么打的话 QY 这个经济优势就是废掉的，用不出来的，所以整个团队是被追着打。孙膑加蒙亚这个火力冲锋还是挺猛的，然后在火舞，火舞和宫本没有进场的时候 QY 是不敢进去，等他俩把技能交完 QY 就敢进去收割。现在厦门 VG 得想办法把玄影或者牵制给开一步，但是现在的牵制人家轻易不进场，就是孙膑加蒙亚往前压着打来了。看鲁班大师先一个大招拉到五五六，然后 QY 借着项羽做跳板直接上去切蒙亚，把佩恩切到之后转身再打暗围殴，五六基本上接一手一技能自己顶开，还有空没有？可以闪踩一脚锋芒毕露。玄影出来了，五藏进来先砍小磊两刀斩完之后再给进一个大招落地继续砍虞姬，踩一脚拉开距离闪现再拉一段，被宫本武藏一个二技能位移拉开距离。宫本武藏啊进去砍了一套又走了，关键团战成伤80%，80%非常高。前世蹲又来了，一脚踢起来大招直接杀，存在感极强啊！这个货物有经验的选手是不一样，他算到了 QY 一波团打完会后撤的一些位置，他这把的节奏感非常好，拿到这种类型的英雄。是的，玄影也想蹲，看没有什么蹲到后排的机会，反堵小野怪断个线就走。是的，看一下蒙恬现在反甲加魔女加守护者，他的硬度决定了虞姬能不能打，直接给大招。宫本武藏又进来人群当中直接把小年斩掉，当着三个人的面，蒙亚也是配合队友击杀掉了虞姬。打残了个蒙恬。我说实话，我真的觉得这波不能怪虞姬，宫本武藏这么硬砍不怪虞姬。他之前去打消耗的时候把二技能给开了，他是开着二技能跟别人对着打完之后。但其实我是觉得宫本这里就出手了呀，蒙恬真的再往前压一点，他已经快退到虞姬背后去，还是穷啊，说白了就是穷。穷归穷，你死你也得死在队友前面，就是你这个英雄你往后退你就没作用了。就是要么就是我觉得 VG 选择这个二塔我不要了，但是如果这个二塔你还有守的意图，那你就是得顶上去。我觉得你可以换一种有个两全其美的办法，比如小年不要叫二技能上去跟人对点，对，只要想着清线。就小年也不要去太凶，背影呢再硬气一点就好起来一点。就蒙恬这个英雄啊一定要有那种你想碰到我的队友，你先踏过我的尸体。哎，又拉项羽，不痛不痒的。开二了，开二了，开二了，二又交完了。哇，小年这个二技能一交完，宫本武藏闻着味儿就来了。对的，这波把人全部压走，二塔先破一掉，先破一个二塔之后，中路兵线顺过去，可以再破个中。一顶逼闪。位置卡得非常好，当时想开蒙亚一个进化解掉小磊杀进去了，宫本进来再接大招找虞姬进进来反手保一手，把宫本武藏击杀掉，把虞姬保了下来。蒙恬这边刚的还不错，但一个人扛四个还是扛不住，而且牵制这里手里是留了个闪现的，换位拉一下不冲，一脚踢两个信先走进，还有一个虞姬，蒙亚跟上来直接团灭，上路有个残血炮车，佩恩可以没有掉完，一波带走扳回一分15分钟，恭喜西安 WE 也很快，没有上一把那么夸张，但这把其实整体节奏也很快。这一把上半区节奏没拼过，牵制这局火舞立大功啊。对，就是选择了下半区抗压上半区对拼，但是没打过就出问题了。牵制这把应该是
实至名归的 MVP 了。对，这一把打得非常好，前期在节奏对攻上面是压制住了厦门 VG， 然后自己还出了一些单杀的节奏。前期拦住厦门 VG 上半区的进攻的是他，中期把蒙恬打崩的是他。我们把时间交给评论席，双方战局1-1，怎么看这把？哎，就是美中不足。好，虽然说赢了，但是可以赢得更漂亮嘛。但没打出来，因为他每次拿到那个局面上的优势，他不进野区啊，他就一直在清线，一直在清线。像我这盘看完了之后，就是也能理解小新为什么会去拿进攻性比较强的一个阵容了。嗯，因为这把实际上在中期，应该是前中期 CNWE 这里拿到了。经济包括对线上的一个优势之后，你会发现他们作为一个开团很强、突进能力很强且转线速度极快的一个阵容，他们的优先选择是刷自己家的野区，然后在河道做一个平转，没有任何的一个入侵斜插包括反包，他们没有做任何这样的一个动作，反而是就他们这套阵容拿到优势让危机过得太舒服了。对，但是确实在阵容上是有克制的。嗯，所以说还是说在几波的一个碰撞中，WE 都是获得了一个优势，但是我还是认为这盘在这种情况下实际上是完全可以打得更快更激进的，所以说就这一盘也能侧面的反映出来，就是小新帮他们拿到了这种阵容，而且又出了比较明显的优势，现在 WE 现在就是缺乏了队员上缺乏了很多果断，缺乏了很多敢打，缺乏了很多自信，所以说拿到这种阵容我觉得也只能去拿进攻的，否则如果说像我们上一场的一个评论席说他们拿一个稳扎稳打的阵容，那就是怂在家里感觉就不会出来了。对，本局 MVP 是给到了千世，不知火舞。对，背影的针对真的从前期开始一直在盯着蒙恬打，看到他就是一套上去，我每次看到背影都是被秒。然后重点是厦门 VG 也在学习 NWE 打前排，但是人家有个孙膑，是，而且项羽还有个被动，每次把所有技能交完了之后项羽走了，然后他们炸了。这把相对来讲的话在前面的一个碰撞上，说实话 先看一下这波实际上就是非常关键的一波吧，这波是找到了一个机会，本来在这波之前的话经济差是完全没有拉开的，他是打完你一套技能之后自己拉走，然后把你造成了一个脱节，然后这个地方是很妙的一个点，就是这个点是VG 是他中右的人是看到了 WE 踩右边草，然后就给了这个 VG 一个假象，就是中左草已经没有人了，但是没有想到的是现在 WE 中左草是留了两个刺客，是直接点爆发，是把蒙恬给秒掉了。对，这个就是背影的经验不足了，因为这种情况 C 位经常会碰到的，就一个前排往前走了但这个草没有探，那 C 位就会莫名觉得这个草是安全的，其实它不一定是安全的，主要是右边给他们爆了 WE 在踩右边了，但是 WE 他们在这么大的优势且有孙膑的时候确实是他中左草中右草都是他的，就你不管他是几个人你爆出来，比如说中右现在三个人，那你也不能说中左就没人了，是的，对吧？有这种可能性。对，所以他们就是经验不足，然后没有沟通好，这种东西就是要打一万个经验。对对对，就要防备。然后其实这场比赛让我印象比较深刻的还是几个宫本嘛，宫本这种就是真的是换命式打法，其实他你会发现什么，就几次不管是越塔的一个击杀，宫本总能也在这个团队当中承担起非常多的一个东西。没错，同样是带来本场比赛的语音回放，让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吧。就看看到人可以看，右边看到人，直接看到人右边。你们可以去大象后面了，大象，看见？你们去到了。大家看中了，能秒？能打。还有闪，还有闪。没闪，没闪，没闪。接他穿。接。姐姐。进没到，进没到。他们打。好好好好好。你们。追进，追进。哎，我跑了。你们。我跑了。还行。给到位置，接近了。没事。进大了，跑了，进大了，跑了。我回了。我去蹲不蹲？靠一下。我回了。我后续回血靠你。进大好了，进好打。nice， 那边这边有技能吗？回回门将一波上了，来兄弟们，有视野，看，没闪，人大，人大，可以看到，来，好，大哥，追进，你们追进，出来，追进，好，顶快，先上大，门将先上门，追进，还大，进有大，别怕，我，我残了，我一次，一进没有，我三秒。怎么了？有变，有线 ，nice， 看到，看住兄弟们，我看 ，nice， 兄弟们，嗯。
在那种团战时期的这个语音是非常激烈，但是相对来说转线期就有感觉没那么亢奋，有这样的感觉吗？转线的时候就还好，说太多也不用说太多。但是这盘上我在前面是给我的一个感觉，你会发现前面暗哥这个上鱼打的脱节很严重，但是我再结合他们上一场那个刚才那一局的那个表现，我会觉得可能暗是觉得他想去抓更多的机会，但是会出现脱节，跟自己的队友没有沟通好。这个我们在语音里面上也都能听到了，大部分的是五五六的一个声音，对，大部分是他，而且他在爆的激活点其实很明了，先打前排，优先打前排，都是看到背影这个蒙恬站位靠前的时候都先激活他。对，我觉得老朱说的这个点是因为其实按在就是轮换上场之后，你会发现 CNW 的整体性在坦边的对抗强度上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强度，然后他如果实现就是往前排去打开团，如果沟通不起，就如果衔接不好的话，很容易出现脱节。给我感觉是暗示想要打得更激进一点的，就打得像我说的那种，就是我希望我的队友给我个提速，然后我去做更多的反包，更多的冲锋。但是实际上最后的结果是脱节，所以说还是说他们下一盘，我觉得要不就是所有人打得更激进一点，跟上暗的节奏；要不就暗放下，把这个步伐放慢，跟 WE 剩下几个队员统一，因为谁优谁劣我们不好讲，但是如果一支队伍打的是两个进攻节奏，这个是肯定不好的。是，所以我觉得也是什么，就现在 CNW 在这比赛的中后半段期都是用玄影的宫本去打一个先手开团，然后让象去补一个后手，我觉得这也可能是他们在短时间解决这个问题最快和最便捷的一种方式了。同样未来电竞旗舰成就王之表现，感谢官方比赛用机 iQOO 时悦享操控，开启电竞新体验。峡谷商店随心买，最强神装自在玩。感谢 KPL 年度合作伙伴交通银行信用卡的支持，扫码开通交行信用卡 KPL 英雄卡面任你挑，好礼已就位，前往万豪旅享家微信公众号或微信搜一搜，点击菜单栏旅享荣耀加入会员，即可畅享全球30个酒店品牌超8000家酒店缤纷旅，更有机会赢取荣耀水晶好礼。比赛马上开始，把时间交给解说席。